你问武功山为什么吸引我，那大概是层层叠叠的山峦，触手可及的云海，翻山越岭只为一见的朝阳。武功山有着我对一座山所有的期待，北太白，南武功，万里云山齐道眼，九霄日月可摩肩。我需要时间来消化这美景，奇妙的不是缘分，是时机。天空作美，时而雾起，时而云开。我喜欢日出，喜欢慢慢等待，喜欢天际渐渐的泛白。一个人，武功山的景色也能很美。人生太短，所以拍照也要笑得格外甜。有机会去看一看日出，太阳出来，照亮你，也照亮我的心。踏遍青山人未老，江西风景这边多好。